96年女生逃离城市滚回潮汕农村老家生活的第102天，看看我们今天都吃了什么。今朝一根2走开始。哎呦！搞我2杯有水杯干嘛？这杯有水，再开格的先。金鲳鱼1斤20块，这一条25块钱，活蹦乱跳的。拿2条萝卜煮汤。哎，顶头哪条没点睛？早上也没有啥好买的，就买了这2样，中午来煮饭。这条鱼很漂亮哦，金黄金黄的，看可大一条了，给它改个小花刀。这条鱼非常的新鲜，舍不得拿来煎，我们拿来清蒸吧。调个酱汁，2颗酸梅，1勺普宁豆酱，然后给它捣碎，再加入少量的清水，给它和均匀。清洗干净的鱼平铺在盘子上，然后把酱汁均匀的淋上来。这道菜叫酸梅豆酱蒸金鲳鱼，记得撒上姜丝去腥，然后淋点油。这是我买的锥粒，我们来做电饭煲版本的糖炒栗子。加入2勺白糖，还有2勺的油，少量的清水，然后用筷子给它搅一搅，放入电饭煲按煮饭模式。生火烧水，等锅里的水煮开，我们再来蒸鱼。来处理一下萝卜。白萝卜切成条状，我们来煮个煎蛋萝卜虾皮汤，可好喝了，我跟你们讲，特别鲜。把灶火里烧红的炭火夹出来放在炉子上，等一下可以煮汤。水开上锅蒸6、7分钟。锅里加入白萝卜和适量的清水，先煮15分钟。这是我妈摘回家的小青菜，中午炒着吃。看自家种的小白菜亮不亮？洗2遍哈。煎3颗鸡蛋来煮汤，清汤里加入鸡蛋、虾皮，调味料就放1勺的盐，还有胡椒粉，再煮个5分钟左右，等汤水变成奶白色，起锅之前加入香葱就可以啦。其实更应该加入的是小芹菜，但是因为我们全村都没有人卖，所以只能加香葱点缀一下啦。最后来炒个菜，锅里的油烧热，加入蒜片爆香。我炒青菜不喜欢生蒜味，所以我一般是要把蒜片炒至这样焦焦的状态，然后再放青菜，这样炒出来的菜呢有蒜香味，但是没有那种生蒜味，非常好吃。这个做法适合跟我一样不吃蒜的人。有没有人跟我一样不吃姜也不吃蒜，但是有时候做饭确实需要他们来调一下味道。糖炒板栗出锅啦，
跟我一起来看看，哇，油亮亮的板栗，一看就好吃。在煮之前我已经改过花刀了，所以很好脱壳的，粉粉糯糯甜滋滋的哦，爱了爱了。来展示，给你们瞅瞅我们家3个人今日份的午餐。看这是什么？这是我山西的朋友齐静给我寄过来的巧克力脆柿，这个品种真的比我们这边的要好吃。买来，加昂塞。好，没昂塞给切塞。我忘了我妈要用小刀切着吃，她咬不了。这个品种的柿子成事不赖，吃起来甜脆甜脆的，又水唧唧的，超级好吃。是啊，来，你切它，小姐，这个好姐。妈，加了。海里，上次买的丹东板栗很大个，这次买的追栗有点小，我妈有点嫌弃它。这更高矮更矮。啊，kém á. Kém á, đúng đấy nè. Thân xá cào lắc. Chị đẹp cái bẹ khả cái này, này, này. Để chín nào, để chín nào. Bỏ bên đây. Cả chả cào lắc, bỏ bẹ khả cái. Wow, chắc xin nào. 给邻居嫂嫂舀了1勺的糖炒栗子，结果她只吃了1颗就跑了。高辣好姐爱那个。Bảo tập thằng. Cứ sợ đi kép khạc, chứ sợ bởi kép khạc mà. Bảo nhá, rồi nó còn rồi. Hấp xôi nó cào lắc. Nó hấp xôi tụi nó. Nè,金枪鱼这样蒸真的很好吃，特别的鲜甜。用酸梅跟普宁豆浆去蒸，真的相信我，你们去试一下。Dạ ngon. Gì chắc.